连日来，2022年度士兵考学军事共同科目考核在全军各考点陆续展开。在陆军第77集团军和陆军第82集团军考核现场，参考人员要在两天时间内完成战术基础动作、3000米跑、实弹射击等六项内容的考核，重点考察考生的耐力、速度、协调性，使选拔标准进一步向战斗力聚焦。此次考核组织正规有序，过程也是公开透明。在接下来考核中，我会继续努力，希望能够考上心仪的军校。这次考核既让我发现了需要固强补弱的内容，更让我坚定了凭素质立身、靠实际进步的信心。与此同时，战略支援部队驻陕某大队考点为此成立考核组、纪检组和防疫组，确保考核安全顺利、公平公正。本次考核还使用了大数据体能测评数据综合应用系统，使此次考核更加智能化、高效化、可靠化。我们进一步细化评分标准，优化组织程序，严密组织实施，全体考生充分发扬拼搏精神，考出了水平，考出了作风，为下一步人员选拔提供了科学依据，